我感觉人生就差不多啊，因为做生意吼，我迄阵是外商啦，外商其实是做生意是安尼啦，敢若股票共款啦。股票的特质是啥物件？逐日拢无共款，其实呢，逐日拢共款，拢起起倒倒来啊，不是上就是下嘛，每天都一样。你说每天在变化，每天都一样，差不多啦，所以我想讲说，其实我少年，我应该是来做行家，我毋是去做生意，我毋是迄个料啦，我毋是去做生意嘛，毋是去做官的料，因为这个脖子太硬了。所以毋是做迄个料啦，但是所以是讲无人生过一半真侪代志还未做无试看卖啦，所以我就1991年找无生意无爱做，公司甲介绍一个人来接，我带阮阮兜5个人去美国读册啊，真正5个人总去哦。我去美国读博士的时阵，阮兜敢若阮某无咧读册啊，尔一个读小学，一个读高中，一个读高中，我咧读博士。读了就转来就找无头路啊。所以本来是国宾政大，台大也歹啊，因迄人拢占掉呀啦。政大讲要叫我去，讲叫我慢一下去，我想这个机构不留缘故，所以我也无等。后来人工收留我，就是我就去参加，教册教到退休，这是我的经验。所以我经验较无共款，因为我是先有实务，才去读册，才拄出来，所以我看定来甲人无共款。这先介绍者较拄啊，这个先生你几岁？我姓吴。我就是讲说，伊有我陈文洲伫遮伫咧民国内底，伊有甲我创作了有足侪人看，这篇文章伫咧遮。年金，都讲年金的问题，族群压迫。这篇文章伫咧遮，伊甲这5成甲5成甲算出来我看这个看的人按赞的人有增加无？这篇文章大概足侪人看，表示这个问题人真重视。1.2万，这是这篇文章1.2万了，老弟，这个有时间，大家就去民报看，民报的专栏内底就看你个找林建次林建厝内底就有我的文章的状况，你要看到一篇安尼啦。我即摆有当时就1个月就是讲，都无自由是无写一篇有当时有新闻，我就伫咧即个民报面顶参民报面顶，今日这1.2万，我今日写一篇，今日这篇今日出来这篇呢，较无颠覆大家的利益的观点颠覆大家利益，这里有这个台风的。台风假的政治经济学，应该这个编辑应该给它编讲，这是颠覆你的利益跟了解啦。台风假的票唔对，爱补啊，唔免补。徛伫咱这个普通的员工，做普通的食头路的人，你看台风如果对唔对就唔对就唔对，就免补。但是实在是台风假是晓唔对的，就是爱补。爱补的原因是倒位？我讲的原因甲别人无共款。是安怎讲做爱补？台风，迄个台风假的意思是要创啥？为了安全嘛。咱就爱想讲说，什么制度咱较有安全？
较输，这个制度若是爱补的，甲迄个制度袂使补办的，这两个制度内底做一个对人民会较安全，就爱去分析。好，咱这分析的时阵呢，就爱去倒转去思考说，啊，我若是汤市的市长，我要安怎想讲明仔载到底是今仔日一定放假，明仔载到底是要放假毋放假？开放可能大起来，可能细咧，毋知咧。啊，我若是汤市的市长，我会安怎想？我上惊是做毋对的，该放的不放，或者是不该放的放，这两个都是错误嘛。但是对人民的观点讲起来，这两个错误哪个比较严重？该放的不放比较严重，危险嘛。所以咱咧制度咧做的时阵，就是讲说，看是不是会互伊讲说，他要犯错的话，最好是犯那个什么不该放的而放，最好是犯这种错误。那该放的而犯这种错误，要怎么样比较会犯这种错误，而不是犯另外一种更严重的错误，就是要补班。伊若爱补班的时阵，总有大概明仔载回乡有点无休困啊，啊摆出来补啊。这样怎么？他只要错的话，至少还可以以后可以补班啊。这样小生意人，还是头家较袂爽，有的人讲安尼，那安尼，偏偏要错唔对，你就是讲说要补班的时候，他比较敢下决定，说好明天放假。啊，假如明天不补班，假如不补班的话呢，他要做那个放假的决定就很难，所以他可能因为工商界有压力啊，这个因为哈不放假，不放假还明仔载台风来啊，结果大家拢去上班，风错时佫产生危险。哦，这就是其实这就是经济性的思考啦，或者是讲策略性的思考。啊，这是因为今仔日这个文章出来，所以这大家拢无啥爱听，为什么无啥爱听？大家拢爱放假，所以我公贴出来的时候呢，按赞的人现在只有16个而已。啊，这个我知道，这个不讨好，但是这个社会就是爱有人讲，真正去爱评理，不是说啊，我放假对我比较好，我就放假好，这样比较好。好，所以今仔日呢，这个要介绍我家己就是安尼，我有人在甲手册，哦。啊，好，安怎过来咧？咱即摆就来讲这个，咱先替我做包好咧。安怎我是来这个来自由时报，跟自由时报就是讲的哈。你像这个全身点嘛，是要收集自由时报。我给你自由时报的。自由时报。你是顶礼拜几下？啊？一篇文章是哪一号哈？还是可以查询。啊？还是可以自由时报可以让你查询。我他们的主持人来自台湾比较多，当地有。用手机，可能手机调不了。啊，那你的手机或者是有人的手机。你要是不是讲我在？我上那个赖家嘛，就是网址的有。我跟那个主持人来自。不是。已经操作，没有，他现在直接，我有传那个活动讯息的，然后网址你给他，你就。哦，对。哎。就有马克可以连接上，就知道几月几号。这个是9月27号，高伟9月27号。
9月27日9月27，9月27。9月27个图书啦吼。叫做批学，他周边女生经常有你现在主要是机会可以哈。好。好，谢谢。这篇啊吼，其实是类似的意见吼，无人讲过，我伫咧领导讲几啊届。这个原因，我是讲这之前，这几天甲一个朋友咧讲，就是讲蔡英文然后伊是林权啦吼，找一寡老男人去做什么财。找一寡老男人去做财政部长、经管会主计啥，他的财经内阁结果伊讲一句话是种侮辱咱台湾人的，伊讲找无人啦。这实在是，你就是一个人才啊。吼，这实在是族群歧视啦。有恁台湾人拢无人才就是啊。较早国民党当政的时候，那个鼻仔懵嘞。有人因才是人才啊！结果，即马民进党咧当政啊，伊讲说民进党甲绿色遮拢找无人啦，人拢去死啊！这是啊？林权哪里讲啊？这个是道地的族群区，是因为啊吼，大同真侪外省人，像像伊即款的，像陈世美迄款的，像金恒伟迄款的。其实是讲起来，基本你台面上都很少数。overlap 是啥物件？伊台湾河洛啊是摕即个族群，较支持即个本土，支持国民党的遐外省的族群较多，这基本上是这个样子。你若讲说，但是本土这人真多啊，你若讲遮找无人，是安怎找无人？这个绿色找无人。就是标题这支持绿色，这拢无人嘛。这个本身是族群的歧视。这跟我咧写讲写年金那个是族群的意思是同款。很多本土的台湾人，伊嘛去缀有着金，伊嘛摕着18%嘛是退休真好过。但是人家本来毋是要互伊的。负债的，人家目标是要给他一个族群，你如果念着非说你就丢掉，结果你还甲人互惠这物件，袂成，这都不对的。意思共款好，我即摆写这篇是啥物意思？因为真侪经济学家拢嘛无捌这个道理蓝色的经济学家都不懂这个道理。是咱有咧徛伫咧台湾人，徛伫咧本土遮咧想这想着讲说。其实要振兴经济，就是安尼就对啊。这个物件我想买好，我较大声，我较大声来写啦，好无 ？OK， 我较大声，无安尼啦，我较大声的啦。因为这个经济问题这篇文章来讲真深啦，真深啦。这篇文章要好写，就要写几啊万字的。已经浓缩，再甲浓缩啦。自由时报写的文章有当时人会看无是讲说，伊就讲你若自由论坛的是800字啊，这个广场是800字啊，直接甲你写到1900啊，伊讲800字袂准啦。这个800字比8000字较歹写，卡无真侪问题，佫袂使写毋对的。所以这个代志要对着讲起，我讲要对这个马英九。讲起马英九上台有一个什么政策？
消费券。消费券啊，消费券就成功无？消费券无成功啊，8、9摆福就是无去啊。消费券的理论是啥物件？就是讲叫咱的人民哦，就钱互咱人民甲开落了呢，经济会好起来啊。哦，这个理论有一套理论啦。但是消费者甲开钱佫无啥共款，消费者是规定，本来是规定讲你爱开钱，要互你开就是啊啦。所以伊毋是互你钱，是互你消费券。啊，你消费券一个期间你就爱消化掉嘛，钱你会使藏起来啊。啊，你若消费券就一定爱甲消化掉啊。结果呢，伊即个办法无好，其实嘛毋对，啥人毋对，啥人后果无，因为经济足歹个啊。啊，你加开3600块，你上好是讲做消费券，但是消费券上好是会使啦，会使强起来嘛。因为即马经济歹啊，歹嘛，无条条啦。放在银行里面最好的现金啊。所以大部分的人民是啥物件？善良尤其是善良是啥物件？我本来就爱买米买面的吼，我本来要买米买面迄钱，迄钱我先想起来，我准用消费券来买遐个物件，结果迄个人消费有增加无？没有嘛？这就是啥？这就是马英九迄个消费券犯的第一个错误。因为消费没有增加，结果扣税扣着个互咱安尼尔。经过一些官僚再搁倒转来互咱，只有增加一些成本，搁较印消费券有无？第二个是问题是倒位？这个世间吼，这学问，这个我讲，这学问就较大啦。这个消费券也好，叫咱开钱讲经济好，这个物件吼。是1930年代、40年代，这个凯恩斯写迄个大著作了，开始人才有这个观念。意思是讲经济咧歹时阵吼，叫大家来开钱啦，经济咧歹，大家哪有钱好开？政府来开嘛，所以钱就甲压落啊，扩大需求啊，要压就要安压。这就无路，这个做一条路啊；这就无桥，做一个桥啊。这无水管啊，创一个水管落啊；这无水坝，做一个水坝落啊。工人就来地头啦，水泥啊、铁筋啦，有无啥啊？结果真侪无头路，拢有头路。佫做甲本来无水坝就好水坝，然后呢，因为做水坝，佫去工人啊、甲公司啊，拢。摕到钱了，也搁去开，不是开查某，是搁去花出去，对不对？又花钱的时候，他花税，那些人就受到好处了，对不对？那些人受到好处以后呢，家己摕来用了，又夹一寡物件了，会搁去也去放进去，所以安尼就转了。所以转来生活，理论上讲一杯钱开落了呢，可能生产量会加2倍出来，甚至3倍出来。这就是叫做乘数理论，就是到这政府来甲开1亿个10亿个可能就加20、30个产值出来。即马这个毋捌了无彻底经济学家，还搁咧讲这个理论。虽然这个世界，已经发生足够变化。1930年代到即摆1910几年，80几年了，对无？80几年啊！即摆世间甲早世间无共款。即摆即个理论的应用，较早即个经济学叫做凯恩斯啦，Keynes 这个理论出来是啥物件？大部分的国家做进出口贸易拢真少。就咱台湾国内嘛，敢若咱古早共款嘛，台湾搁较特别啦其实大部分做贸易人真少啦。你讲是60-70年前，一家是看做，可能有人按日本就要来掠夺台湾，所以就台湾物件放进去，迄嘛是贸易，你袂安尼讲袂使。但是若无迄个贸易，就其实就是，结果是台中有咧台南有咧台北无啥台米
茶籽、稻米啊，种来种去，大部分的物件拢啥，拢是国内嘛，所以尤其是中国，我们的国家那有天国啊，中国上面嘛有，我们唔免贸易啊，所以因伫个国内开的钱一定拢伫国内去留。 袂留去外国去啦，我甲你买，你搁甲买，你搁甲买，你搁买，买来买去拢嘛中国的产物。古早美国就是安尼啊，美国国家足大的嘛，所以伊就无需要贸易嘛。中国无需要贸易，讲迄是贸易是恁这华人英国人、荷兰人这华人出来贸易的，阮中国毋免来啥拢嘛有，天国嘛，其实是世界古早，莫讲台湾啦，莫讲这大国啦。 真古早，台湾大部分的产值嘛是拢台湾国内啊，是棉糖的那个，还有出口啊啥的。啊，我讲这是啥意思？古早是安尼，就是讲这凯恩斯发明这个乘数理论，讲哦，讲开100块的，会造成200-300块出来，这个理论啊。 基本的假设是啥？是这个经济是封闭的，跟外国没有什么贸易，所以钱拢伫国内踅，就有这款情形，就是安尼啦。但是，即摆社会，即摆经济，世界在全球化以后，是不是这样？不是。 当然，咱台湾是足早以前的全球化，40-50年前，咱细汉的时阵开始就咧出口，正出口嘛，所以台湾的经济，这个小经济较 open。我伫文章内底写讲，我讲说，台湾的出口占台湾的国民生产率，国内生产毛有占它的7%吼，啊进口。 占超无成啦吼，啊你无了解这是无啥要紧，我讲一个故事你听啦。这篇文章啊吼，英语的台北时报、台北餐饮所，甲摕翻译啦。啊翻译了后，我是讲，我是甲我后多谢你，我甲你讲这篇文章即摆登记到一天的台北时报内底，啊这英语，我是讲，啊英语啊啥人人知？啥讲说？ 出口在台湾国内生产毛的60%，其他进口占4%。啊，怪有啊，迄个是唔对，迄是唔捌，伊电视广告个写唔对。我讲对不起，我没有写错吼。一个60%，并不表示另外一个是4%，因为国民生产毛额内底吼，有足多元素的，不是吼。那2个元素当然一个60%，另一个当然是4%啊。但是，我用C 加 A 加 G。 对嘛？因为那个 M 是什么？进口是一个减嘛，是一个复数嘛。好，这个总分足清楚的啊，就是安尼啊。所以我改错了啦。好，这个是题外话。我来讲说，世界的经济，古早1930年代的中国，到1930年代的美国。 甚至1930年代苏联，还是日本，他们都是从台湾跟进口出口关系足大，是比较开放的经济啊。啊，跟进口出口无啥直接关系，是封闭的经济啊。所以1930年代呢，在大国啊、中国啊、美国啊、日本啊，基本上都是相当封闭的。 经济啊，所以凯恩斯这个理论，这个乘数理论吼，我开钱开落啊，你赚着，不去开啊，我甲伊赚着啊，拢伫国内咧踅啊。这个情况已经伫1980年代伊拢无共款。1980年代产生什么代志呢？1980年代就是你会记得雷根无？你会记得柴契尔无？ 伊拢强调自由，不强调平等的。自由上好，迄
彻底资本主义哦。资本主义就是讲做注重自由，啊无注重平等。啊是安怎？资本主义好个人较爱嘛。是安怎？资本主义好个人较爱。有钱才有自由，无钱讲要互你去美国，你嘛无迄个自由，你无钱要哪有迄个自由？所以好个人较爱资本主义啊。啊，咱善人较爱什么？社会主义啦，较平等的，上无啊，毋则大家拢有饭好食上好啊。哦，啊，你给我那么多自由没有用，我去不了啊。所以世界在1980年代了呢，因为这个雷根甲柴契尔在西方推动自由化，迄是全球化。自由化叫做，这资本家会去到处走，我会使来去探钱，我资本家来美国探钱，我会使到去哪里都赚钱的。但是老百姓一直在想，不能到处去赚钱。咱要去美国，我要来美国赚钱。讲啊，你也无 visa， 你来赚钱。有 visa 嘛，无爱互你赚钱，了你也无工作许可。所以这个资本家，这个甲这个普通的人民无平等。资本家去捡钱，世界各地拢会使去的，但是人民讲我会使去你遐做的，袂使。这个全球化对对，哦。啊，1980年代，这个地球嘛真出名。1980年代嘛，毋是干那西方咧全球化。你咧中国邓小平嘛是1980年代开始所谓的改革开放啊，啊，伊所谓的改革开放嘛是甲中国搞规啊，有啊，啊嘛甲外口买物件嘛要出口啊，所以迄阵仔当时西方的欧洲、美国甲中国拢啥？拢咧开放，开放就是啥？我甲你买物件，啊你甲我买物件，啊资本走来走去。当安尼了呢，这个世界贸易就增加，世界贸易就增加的时阵呢，我拄讲这个出口的层数也会增加，进口的层数也会增加。以世界讲起来当然是出口的层数增加，进口当然增加，为什么？因为你的出口就是我的进口啊。所以有人出口增加，就一定有人进口增加啊。迄就是安尼。所以这个世界已经无快，就是讲说，伫这大国内底，这100块开出来了呢，较输讲我台湾啊，进口降5成啊，啊，什么理论我莫讲，啊，你就100块摕出来开了呢，我即个文章内底讲，马英九要叫人讲说增加消费券互咱，啊，咱阵消费券阵去买东西，小早餐哦，什么早餐是啥物啊？豆浆，我对倒来，烧饼、米粉对倒来，因为小麦。油条都爱米粉，油条嘛爱油，沙油是黄豆呀，我是面包，很快。所以其实是咱的早餐拢袂倒来，咱早餐拢无来面，咱早餐做是敢若面粉手甲这个大油茶这做早餐遐尔尔，其他遐其实咱早餐食愈多哦，进口愈多啦，到尾咱钱拢对外口去。我用这个做卖啦，所以真侪物件讲你讲这好，我就对你啊。这个也拢哪做？这是台湾做的，我是去查，根本嘛是台湾做。好啊，这钱袂互你，你去开这个钱，所以较输啦。过热，下次无要紧，好来。所以咱这个财政政策，他都要讲要开钱的哦，经济方面，一定要重新想过嘛。无你加开钱啊啦，就是讲咱咧抽税了，去开了，结果咧，我无啥物效果啊，摆这税金是遐现的咧，还佫抽税，还佫抽税来补这物件咧。我用一个例就好啊，就什么经济不好哦，所以我们要做工程哦，
物件，结果到尾是蚊子馆，为什么是蚊子馆？我是不是蚊子馆，另外一回事情。你去创工程，台湾人敢袂得到好处哦？爱摕税金去揽的，但是我甲你讲，四有叫做啥个啊？有阳好无？有阳嘛吼，有阳即马发生功能对不对？迄另外一个主干心诶，有阳遐开的钱是到底走迄落去？遐钱敢有伫咧国内咧留？外劳摕一部分啊，外劳其实少数，好无？水泥诶，水泥可能是部分台湾诶，铁筋诶，铁筋诶原料是国外入来诶，咱台湾搁做铁筋诶尔。台湾诶工人是做诶，这较早，这甲1930年代美国咧起水坝无共款。美国起水坝是啥？大部分诶啥物件？大部分诶人钱拢对迄个工仔人去。伊伫遐咧滚嘛，对不对？哦，美国车就美国做的嘛，运输车美国做，所以到拢伫遐咧搞。但是咱做五羊高架的时阵呢，那些机具哪里来的？外国入来啊，机器是外国入来啊，工人嘛外国入来啊。啥物人钱趁去咧？资本家钱趁去啊，资本家钱趁去。伊讲有伫台湾咧说，无，为什么？因为即摆全球性的，倒位拢有投资的机会，因哪都爱踮台湾投资，倒有钱较侪，当然就去啊。所以，互遐台湾的资本家趁钱无意义啊。这个是说爱国没有爱国啊，你给他们赚，明明比较爱国啊。因为可能对于海台湾无一定啊，所以那些利润互伊趁去啊好，而且是讲美国人是意思是共款的，这样好才美国人买来投资啊。所以你给那些人赚，吼，这个矛头对台湾无较好处。到尾啊，咱开遐摕资料，准讲本来毋是要解决交通问题，只是说后尾有经济较好诶，那种政策是失败的，会加了钱诶啦，互咱诶财政政策是愈来愈严重，财政负担是愈来愈严重。所以无，那么台湾即摆经济，我爱看一下时间诶话。基本是几点？那8点40。我再讲我当时9点多可以。9点了，我现在确认一下。哎。那林教授，你是认为说陈述理论，台生的陈述理论嘛，只适用于在封闭的一个经济体。如果像目前在1990年以后，大家世界贸易战流通的话，陈述效果是很小的。所以，我讲一下，我讲吼，这个 IMF 甲这个OECD 因有去统计出来，开放的国家陈述效果少。